本地多个执法单位展开联合行动，捣毁了一个疑似专门售卖含可待因的咳嗽药水和保健品的犯罪团伙，6名男子正在协助调查。这是当局自2019年以来针对非法可待因活动的最大规模取缔行动。新加坡警察部队、卫生科学局和卫生部发表联合文告说，当局在上个月14到16号展开的联合执法行动当中，逮捕6名年龄介于37到61岁的男子。初步调查显示，他们是从璧山的一家诊所取得咳嗽药水，处理后再到牙龙一带贩卖。当局起获了68万元的现金，约190公升含有可待因的咳嗽药水、各类药丸及电子烟和漏水香烟。当局表示，起获的咳嗽药水可供约1000名瘾君子使用。卫生部也正对涉案诊所展开调查。